一数位专注于网络身份认证与安全解决方案。核心团队自1987年就开始参加了瑞典早期的网络银行身份认证的开发。2011年的时候呢，推出了一个独步全球以软体为主的 Kipasto 的多因素身份认证产品，最大的特点就是以个人装置上具唯一性的设备特征值呢为认证的基础，打破并且推翻现今全世界皆以个人密钥作为网络身份认证的方式。在整个全球在导入零信任的网络架构的这环境中，行踪身份认证是整个零信任架构的基石。来一数位提供最安全最方便的方式，让企业能够放心专注于他们自己对使用者的网络服务，另外一方面也让所有企业以最快速的方式能够完成导入零信任的架构到企业内部的整个环境当中。 Kipasto 现在已经总共申请到6项专利了，里面包括台湾、日本、欧盟、印度、新加坡以及中国。现在台湾及全球正在全力推广零信任，那网络安全已经上升到国安层次。那零信任中的5大自治包括 Identity and Device Verification、 Never Trust and Always Verification， 这是 Kipasto 已经做了10多年，也正是我们的竞争优势。I vår bransch har kunderna väldigt varierande behov, och en av våra styrkor är att ingenjörerna i vårt utvecklingsteam är inte bara erfarna och tekniskt kunniga，所以他们知道说每个客户都是一样的。来一近几年积极的拓展国际市场，除了既有的瑞典子公司，也陆续在美国、日本、荷兰设立子公司，来协助全球5大洲的各地代理商。为了让各地子公司与台湾母公司的管理与法遵财会能够有一个共通的沟通平台，我们评估了几个来自台湾与国际的知名 ERP 供应商，很荣幸在去年参与日本拓销团时认识 NTT Data， 开启了我们与 NTT Data 共同推广国际市场的契机。来意在迈向成功之路，有两个方面是 NTT Data 可以 support 的，也是我们非常有自信的部分。第一个就是所谓的走向全球化，那迈向全球的话，通常会把日本当作是第一站。那这方面当然是 NTT Data 我们本身非常自豪，因为我们是日本最大的 ICT 厂商。在透过 NTT Data 全球的这些广布的这个 networking， 我们不只可以把来意带到日本市场，还有全球市场。我想这是 number one。那 number two 就是说，资本化，因为在迈向全球化过程当中，它需要很多的这个资本协助它的扩张。那如同在北美市场有70%的这个新创，他们是使用NetSuite ERP， 所以 NTT Data 就用了 NetSuite 来协助来意来构建他们的财务系统、合规系统 ，make sure 在迈向资本市场的时候，可以有法规的遵循，协助他们在资本市场一步一步的一步到位，也同时奠基的全球化的基础。在导入 ERP 之前，我们的内部流程大多以人工纸本方式进行，而我们常常出差在外，无法有效的及时处理。导入这3个月的过程，也果然如我们所预期 ，NTT Data 台湾的顾问团队能够针对我们的产业属性，给予各种专业的指导与建议。上线之后，不仅解决了我们经常出差的签核处理及时性的问题，也让同仁有更清楚的遵循方向，管理效益能够更有效的彰显。来一数位与 NTT Data 在零信任的相关议题下，目前着重在多因子身份认证与企业内部 ERP 系统以及生成式 AI 的一个结合，利用双方在产品以及市场的优势，达成多赢的最佳结果。日本では個人情報漏洩が社会問題になっている中、台湾のリーディング MFA プロバイダーとして NTT データ様と協力し、日本のインターネット環境をより安全で安心な環境にできると考えております。